拜勒刚被自己的死亡叹息腐蚀了，死之前还将灭亡之斧扔向了蓝染，想拉着蓝染垫背，可最终还是和自己的王冠一起烟消云散。而这一切都被史塔克看在眼里，他看到了拜勒刚的死，看到了蓝染的无动于衷，这做领导的也太让人寒心了。史塔克大叔整个人都变得有点消沉，然而在罗武看来，这就有点棘手了。现在拜勒刚身死，对于史塔克来说，这就是同伴的卫灵之战呀。如果史塔克表现出愤怒、动摇或者害怕的情绪，那么两人还可以趁虚而入，可现在史塔克却阴郁着一句话也没说，这样的情绪反而就更加麻烦了呀。然而凤乔罗却觉得罗武想多了，自己这边有两个人，无论怎样都占优势啊。于是罗武也觉得上场开干才是真理，史塔克会有怎样的情绪一交手就知道了。保险起见，罗武直接解散了他那长得跟狼牙棒一样的斩魄刀，然后挥舞着狼牙棒向史塔克攻了过来。史塔克赶紧持枪反击，可罗武动作十分迅速，他换了角度，终于将史塔克砸落下去。经过这番交手后，罗武也有点疑惑了，怎么史塔克的反应和力量都变弱了呀？难道他是那种同伴牺牲后自己也就弃疗的类型？不像啊。此时躺在烟尘里的史塔克一脸颓废，莉莉尼特让他赶紧起来继续投入战斗，但是史塔克就打算在哪里摔倒就在哪里睡过去算了，反正蓝染对他们的死活也毫不在意，与其为其拼命还不如睡大头觉呢，为什么就是要和死神死斗啊？这里不得不赞美一句虚圈清醒史塔克，但是莉莉尼特可不理解和认同史塔克的心情，他认为史塔克既然是破灭第一，就不应该辜负蓝染对他的这份信任，而且如果不想看到同伴们再有牺牲，那就更应该全力战斗呀。可史塔克还是不为所动，看着自己这个颓废懒散的老大，莉莉尼特决定亲自上阵了。此时罗武和凤乔罗也觉得十分懵逼，他俩不相信刚才的攻击把史塔克干掉了，但是史塔克确实气息全无，这到底什么情况呀？突然一阵蓝色的虚闪打散了弥散的烟尘，是史塔克躺在地上举枪射击，但是这射击的准头却似乎有点问题，开枪完全没有章法，看来在莉莉尼特的鼓动下，史塔克无论多不愿意也只得勉强出战了。一脸厌世的大叔跟罗武继续对战，罗武才发现史塔克居然有一把会说话的枪，这枪脾气暴躁，一直说个没完，感觉挺有意思的，就是这射程却跟之前有了天壤之别。罗武于是也看出来了，这并不是史塔克在主动攻击，罗武随后又一棒子将史塔克砸了下去，罗武随即戴上了假面一飞冲天，史塔克终于勉为其难地提起精神在后面追赶，他举起手枪朝罗武射出一连串的虚闪，可凤桥楼却挥舞着金色的鞭子将虚闪一一化解，之前面对这个颓废没斗志还举棋不定的对手，他们也很难办呢，是趁他病要他命还是讲武德一点呢？此时看到史塔克稍微提起了斗志，凤桥楼随即也戴上了假面，他挥舞鞭子抽向史塔克，史塔克一边举枪还击一边敏锐地躲开，可史塔克的虚闪攻击完全挡不住凤桥楼的鞭子，而史塔克躲闪之地的正上方，罗武已经举起狼牙棒在等着他了，看到史塔克出现，他的狼牙棒上开始冒出火花，然后一个大火球就把史塔克砸到地面。日式里在跟蒂亚战斗，他虚晃一招，故意把蒂亚引到另一侧，然后卯足了劲儿想挥刀冲向蒂亚的时候，突然发现小白冒了出来，日式里没收住脚，差点砍到小白身上，他怒气冲冲地跟小白再次吵了起来，把蒂亚都吵烦了，你们小两口要打就打，不打回家去找好不好？不过这个吐槽也提醒了日式里和丽莎，经过刚才的对战，他们基本已经摸清了蒂亚的攻击特点了，因此现在就是时候了呀。小白一脸懵逼地看着两个女士打哑谜，不明白为什么现在就是时候了，直到看到他们把虚的面具戴上才稍微有点了解，其实这就是因为面具虽然能让假面军士灵压飙升，但是持续时间却只有几分钟而已，所以必须了解敌人底细后速战速决。被大火球轰到房顶上的史塔克大叔艰难地爬了起来，他十分诧异于罗武和凤楼强戴上面具后攻击力会飙升得如此厉害，这有点妄自菲薄的话让莉莉尼特不满了呀。大叔，你要怎样才能真正提起战斗意志呀？你现在并不是一个人孤军奋战呢，从好早以前我们就一直是两个人呢，只要我们一起就一定能赢。莉莉尼特的话似乎触动了史塔克的心思，他终于站了起来。罗武和凤桥楼突然觉得史塔克那要死不活的灵压起了变化，而下一秒钟史塔克大叔已经从火场里出来了，他的手枪不见了，但却带出了一只狼群，狼群朝着罗武和凤桥楼攻击过去，两个假面军士挥舞斩魄刀很轻易就把狼打散了，但被打散的狼下一秒就又恢复了狼的形态继续战斗，他们就好像不灭的火焰一样，打散了还能重生。罗武一个不留神就让一匹狼咬上了他的小腿，正当他打算拎起狼牙棒的时候，
一道刺眼的蓝光就冲天而起，这时候他们才知道史塔克的狼群根本不是狼，而是虚闪，而且是会自己追踪猎物的虚闪，被他们咬上就要炸飞的。因此罗武让凤桥楼一定小心。此时史塔克在旁边解释，他的这些狼可不是普通的虚闪，而是他把自身的灵魂分离撕裂后形成的，所以这些狼既是史塔克也是莉莉尼特，跟狼群厮打了半晌，现在罗武和凤桥楼已经非常狼狈了，面具也破了，袖子也没了，可史塔克这边却还有更多的狼向他们扑过来。一阵阵刺眼的蓝光在天空爆炸，两个假面军士遍体鳞伤地从天空坠落。史塔克说现在胜负已分，两个人可以离开，但罗武和凤桥楼都嗤之以鼻，于是史塔克只得叹息了，怎么就一定要不死不休啊。史塔克缓缓降落，可脚刚沾到地面的那一刹那，就觉得胸口猛地一疼，一柄长刀竟然从史塔克的背后捅进来，将他刺穿了。而后一个人从地上的阴影里爬了出来，他就是京乐春水大叔，他果然又来插手别人的战斗了。刚才京乐使用了十分猥琐的招数影鬼，藏在影子里零距离攻击了史塔克。史塔克大叔现在身受重伤，脸上满是难以置信。京乐说这就是自己的斩魄刀花天狂谷的游戏规则，斩鬼是站得高的人获胜，而影鬼玩的是影子被踩的人失败。话音未落，京乐就再次使出影鬼，将刀插到影子当中。史塔克赶紧凌空飞起躲过这一击，可飞起来虽然能躲过影鬼，但却躲不过斩鬼。好在史塔克还有莉莉尼特领导的狼群护神，这才将京乐逼了下来。可这也让京乐发现了狼群的蹊跷，如果狼群消失，不是史塔克重伤，就是莉莉尼特死去。其实真的感觉这里史塔克还是使用双枪更合适啊。察觉到史塔克现在真的十分危险后，莉莉尼特突然叫住了史塔克，说他想到了一个好办法，能搞定京乐这些讨厌的能力。史塔克本不想听，但最后只能答应了。随后史塔克就催动狼群攻击京乐，可京乐一跃就使出了斩鬼，占有高度优势的他眼看就要砍到史塔克了，然后史塔克却一个响转反而出现在了京乐的上方，他以上至下将京乐逼得降落在高楼墙壁上。可此时史塔克的影子却又暴露在京乐的眼前，京乐于是立刻趁机使用影鬼发起攻击，好在史塔克险之又险地避开了。而这时京乐却发现一群狼正好踩在了自己的影子上，原来莉莉尼特已经明白了影鬼的作用是相互的，史塔克也可以利用影鬼来攻击京乐。狼群随后一拥而上，钻进了京乐的影子中，猛烈的爆炸响起，瞬间烟尘四散。而这时史塔克大叔看到四周没有狼群的影子，于是十分担心地大喊莉莉尼特，他是真的发慌了。还好莉莉尼特随后出现，可就在史塔克好不容易松了一口气的时候，京乐却又突然从天而降，他再次使出斩鬼，史塔克这时候已经避无可避了。莉莉尼特于是赶紧挡在了史塔克面前，他和剩余的狼群全都扑向了京乐，然而京乐一招不惊独乐就将狼群斩杀殆尽，这下史塔克彻底慌了，他不断呼喊莉莉尼特的名字，但却没有了任何回应，那个聒噪的暴躁女孩真的消失了，就死在了京乐的刀下。而京乐却还在喋喋不休，说什么终于可以跟史塔克一对一的好好打一场了。京乐挥舞斩魄刀向史塔克砍来，史塔克被动迎战，京乐使出了焰鬼砍中了史塔克身上灰色的部分。史塔克大叔人在交战，心却已经飞远了，他一点都不想跟强者战斗，他羡慕弱者，曾经孤独寂寞的岁月中他从来没有同伴，因为同伴只要一接近他就会魂飞魄散，自己真的太强了，孤独的滋味真的难以忍受。史塔克最终将灵魂分成两半，变出莉莉尼特来陪着自己，莉莉尼特的性格就是他一直羡慕而得不来的呀，史塔克能有什么坏心眼呢？他只是想要找个同伴安安静静的生活罢了。然而万般皆是命，半点不由人，史塔克不想战斗，但强大就意味着必须牵扯到战斗之中。京乐的攻击还在继续，他一脸无奈地让史塔克选一个颜色，花天狂谷的焰鬼就是双方选定一个特定颜色后便只能攻击对方这个颜色的部分，选定的颜色如果在自己身上也有很大的面积，那么砍中对方时的攻击力就会更强。史塔克看了看双方的颜色分布，最终选了白色。史塔克随后一刀挥去，砍中了京乐的队长羽之，果然京乐受到了远超于普通的伤害。此时京乐也十分意外，没想到史塔克竟然一招之内就摸透了他焰鬼的游戏规则，两人随即又站在一起。而在交战时的史塔克大叔仍然神游物外，为什么自己就一定要和这么厉害的对手战斗呀？为什么自己不是弱者呢？在史塔克还在想着这些的时候，他就发现自己一刀竟然砍空了，竟然砍在了京乐的白色羽之上。
原来是惊乐脱下了自己的羽织，此时的他露出了里面黑色的死霸装，利用羽织的掩护，惊乐随即出现在了史塔克身前。他叫了一声黑色，然后一刀插进了史塔克胸前的黑色虚洞中，史塔克血溅当场。而这时的史塔克仿佛看到了自己在黑暗中行走的日子，那时候他跟莉莉尼特相依为命，在广袤的白沙漠中，他们没有任何敌人，也没有任何朋友，有的只是彼此和无尽的孤独。这时候蓝染找到了他，邀请他成为自己的同伴。史塔克不关心蓝染找他的原因，只希望不再孤独，于是在知道蓝染的同伴都很强之后，就答应了蓝染的邀请。因为自己的强大，他身边的许多弱小的同伴已经成了白骨。史塔克被惊乐一道击穿要害，从天空坠落下去。他看着蓝染说着抱歉，可即便到最后，蓝染也没有向这边看上一眼。史塔克想起了那些跟他一起共事的时任，他们应该也算是同伴了吧。他又想起了一直陪着他的莉莉尼特，他是和莉莉尼特一起走的，因此黄泉路上不再孤独。这里真的是意难平啊，史塔克大叔还没有使出全力，他也真的不该死。只能说孤独真的比死亡更可怕吧，毕竟史塔克不像惊乐一样有着战斗到底而不惜背负一切的觉悟。蒂亚和丽莎、小白以及日式里打得正激烈，三人都解放了斩魄刀，却依然没办法把蒂亚打败。蒂亚浑身发出金光，在斩魄刀的指引下，一股洪流朝着小白他们席卷而来。小白赶紧将洪水和蒂亚急冻，可蒂亚却轻松破冰而出。蓝染看着眼前这一个个打得红眼的人，难得的开了口，他先制止了试完银和平子贞子的对战，又向蒂亚缓缓走去。蒂亚正以为他是要对自己伸出援手，可谁料蓝染拔出斩魄刀就一刀砍中了蒂亚的肚子。在蓝染这里从来都没有什么战友，有的只是一颗颗用完就能舍弃的棋子罢了。如果觉得棋子不堪用，他甚至会自己亲自毁掉。我是黑白，下期见。